我们之前说过啊，要聊一下 CES 上各家 PC 芯片的新品。那么今天就轮到英特尔了。这一次英特尔给我们带来了一系列的笔记本的 CPU， 有主流和高端游戏本的 Arrow Lake H 和 HX 平台，还有低档的 Arrow Lake U 平台。那么2025年的游戏本 CPU 到底是个什么样的规格呢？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吧。去年呢，英特尔已经推出了面向超轻薄本的 Lunar Lake 首发了 Lioncore 大核和 Skymount 小核。不过 Lunar Lake 的整体设计在整个 Windows PC 里都是非常特立独行的，不管是封装内存，还是 PMIC 供电，或者是很强的 NPU， 这些能效比续航特化的做法，在英特尔的产品里面呢都是前所未有的啊。应该说低功耗的轻薄本终于也有了专属的 CPU 设计了。但是话说回来，这个英特尔呢也不光只有轻薄本市场呀，对吧？全能本、游戏本用的标压 U 不还是得更新嘛？所以这一次英特尔在 CES 上终于就拿出了新一代的笔记本标压 CPU。那我们也从大到小挨个来看一下吧。首先是 HX55的产品线，那这个就跟往常一样，是从台式机那里下放过来的。那在聊这一代的 HX 之前，众所周知，之前的 Meteor Lake 是没有桌面端的，所以也就没有像什么 Meteor Lake S 这种东西下放给旗舰的游戏本用。当时的14代就只能用老旧的、性能更高、功耗也更高的这个 Raptor Lake 来 refresh 一下不过这一次的酷睿 Ultra 第2代 HX 总算是回来了。Arrow Lake HX 从8大16小的 U9 285 HX 一直到6大8小的 U5 235 HX， 一共6个型号。游戏本用户常见的应该会是 U9 的275 HX、U7 的255 HX 以及 U5 的235 HX 这3款。它的计算单元采用的是台积电的3纳米工艺，基础功耗55瓦，最高加速功耗是160瓦。CPU 架构，大家应该之前看我们桌面端的评测都知道了，这大小核是 Lunar Lake 同款的 Lioncore 和 Skymount， 大核呢这个表现比较一般但是小核是取得了巨大的进步。那我们对 Arrow Lake 台式机的评价，大家应该也都看过了是吧？性能实在是谈不上给力倒是这个功耗表现确实还可以。那在笔记本上，能效恰恰是重头戏所以我们还蛮期待这玩意儿上了笔记本的发挥的HX 的核显就只是4组XE LPG 的量级配置，比起古早的 UHD 770的核显可能强点吧。但反正这个 U 就是配独显用的，我想也没有人在意核显就是了。I/O 部分比起上一代的 HX 也有一些提升，比如它支持的内存从上一代 DDR5 5600升级到了6400，而且也会支持带了 CKD 的 C-SO-DIMM， 还支持最新的 CAM2 封装的内存虽然这玩意儿还挺贵的，不一定会有多少产品用上就是了。PCIe 也是让 CPU 直出了4条，从 Gen 4变成了 Gen 5。它的 PCH 算是沿用了 Raptor Lake HX 的，不过 PCH 提供的 PCIe 通道从16条增加到了24条。除此之外，这代雷电也不再完全外挂芯片了，而是 SoC 内置了2个雷电4，不过雷电5还是需要外挂的。英特尔在 CES 的现场也讲到了，这 Arrow Lake 这一代 HX 能够让出更多的功耗给显卡吃饱喝足，来提升玩家的游戏体验。那官方的 Keynote 也是和 AMD 做了性能对比，不过说实话没有太大的参考价值，因为他们比的是这个 HX375还有7945 HX 一个是全能本的 CPU， 另外一个是上一代的老旗舰。我其实有点好奇，它和 AMD 刚发的9000 HX 系列孰强孰弱，对吧？这个就等终端游戏本出了之后再来比较看看吧。那看完了 HX 之后就轮到面向各种主流全能本的 Arrow Lake H 了。H 和 HX 还是挺不一样的。H 是专门针对主流笔记本设计的，它的 die size 也会小不少那这个产品就是去年 Meteor Lake H 的直接继任者了，连设计思路上都是 Meteor Lake 那样的多 tiles 拼装设计把 CPU 核心分成了 P 核、E 核跟 LPE 核3种相当于 Meteor Lake 的设计换了 Lunar Lake 的 CPU 架构，还有 N3B 的制造工艺。这2代 H 的 CPU 甚至是 pin to pin 的，可以共版老模具都不用怎么修改，直接上新 U 了。最顶级的 U9 285H 是6大核、8小核、2超小核那45瓦的基础功耗，115瓦的加速功耗。年初我们会先见到45瓦的 U9 在少量产品上问世，后续出货的大头还是 U7 和 U5， 它们都是28瓦到60瓦的功耗。那 U7 和 U9 一样是6+8+2，U5 则是砍到了4+8+2，并且 U5 的核显规格是7XE而不是完整的8XE。那 Arrow Lake H 的 GPU 部分这一次也是小升级到了XE的 LPG Plus 架构，增加了 XMX 单元补全了光追单元 ，L2 也翻倍了，支持了 XeSS2，支持超分插帧和低延迟的功能。
上一代 Meteor Lake 的核显是 A380同代的，这次算是 A770同代了，算是0.5代的一个改进啊。但是它依然没有用上英特尔最新的 GPU 架构啊，它和 Lunar Lake 上那一颗呢还是差了一代，那个才是最新的核显，跟 B580是同一代的。反正英特尔的 GPU 命名也是非常的混乱啊。那 Arrow Lake H 现在用的这一代核显算是一个跑分王吧，光比跑分搞不好都能干掉 Lunar Lake 了。实际玩游戏肯定是没有 Lunar Lake 强的。那 Arrow Lake H 的内存支持是和 HX 一样，可以跑 DDR5 6400或者板载8400，也支持 Cam 2的新封装。外围方面，由于 H 不像 HX 那样依赖 PCH，CPU 本身甚至还比 HX 的集成度要更高啊，自带了4个雷电4，也集成了蓝牙5.4和 WiFi 7。PCIe 通道的数量还是会差一些，提供1条8倍的 PCIe Gen 5和3条4倍的 Gen 4啊。不过 Arrow Lake H 并没有像 Lunar Lake 那一些花哨的省电小技巧啊，它没有用 PMIC 供电，依然是传统的 VRM 供电，内存也不会集成进封装。NPU 的算力呢，只给了13 TOPS。GPU 可是有77 TOPS 啊，总算力99 TOPS， 所以 AI 主要是靠 GPU 的。应该说这还是一颗很传统的笔记本芯片。官方对比的是 AMD 的 AI 365，CPU 能效稍微强一点点，绝对性能上是要强一些，那 GPU 是基本打平啊。最后呢，英特尔这一次还出了一个让我有点没想通的产品，就是这个 Arrow Lake U，说是 Arrow Lake， 实则是 Meteor Lake Refresh。但是居然率先换用了新鲜出炉的英特尔3工艺啊，感觉像是工艺试水的一个产品啊，并且给 SoC Tile 加上了 WiFi 7和蓝牙5.4的支持，这个属实有点没看明白，就有种反差萌啊。反正这个产品现在国内应该不会特别重要，就知道一下就行了。另外，虽然 CES 上没怎么提，但是英特尔的低端产品，也就是以前的奔腾和赛扬，现在叫 N 系列，也悄然更新到了 Twin Lake 双子湖，这个全小核的设计啊，但严格来说，它只是一个超频 refresh， 架构并没有任何的更新，分成8核的酷睿3 N 系列，跟4核的 N250还有 N150，指不定哪一天就在 NAS 啊、软路由啊，还有这个廉价的办公电脑上见到他们的身影了。在 CES 的现场，很多的 OEM 也带来了新机的实物展示。那我们一个个来看啊，首先就是华硕 ROG 的枪神9 Plus， 搭载了 U9 275HX 处理器和5080、5090的显卡。那这个机器有一个我觉得非常有意思的点，就是它是完全免工具拆装后盖的，它的地面只要扣动这个小卡扣，就可以轻松的咔嗒卸下来了。里面的结构有没有觉得还挺工整的呢？包括它的 SSD 也是可以免工具拆装的。然后这次的枪神啊，也是把幻系列 A 面的这个光显矩阵屏给拿过来用了，确实放在游戏产品线上还是蛮酷炫的。在相对全能和轻薄的幻16上呢 ，ROG 则是使用了功耗比较低的 285H， 这一款是5090版本的。依照以往的惯例，大概国行版本的显卡就不会配的那么高了。微星呢，他们这次旗舰泰坦18 Ultra 上用的是 275HX 和 285HX 可选。那这一次他们正好也展示了一个龙魂典藏版的版本啊，这个 C 面的装饰和整体的设计来看，应该是以北欧神话为灵感的。我刚看到的时候还以为是跟法环联名的啦。这个机器的散热还是蛮强的，双烤可以跑到270瓦 ，CPU 95，GPU 175。那放在14代上面95还挺受限的，但 Arrow Lake 跑95瓦应该能多释放出很多性能了。除此之外，绝影、强袭和神影呢，都是同时提供了 I 加和 A 加的 HX 可选了。联想的拯救者同样也拿出了新的旗舰游戏本，这台黑的应该就是国内的 Y9000P 至尊版了，它在设计上是做了非常大的调整啊。之前用了好几代的家族语言，这一次居然完全给换掉了，外观是简洁了很多啊。出风口的这些灯带还有这个 RGB 的 logo 呢，这看起来就非常的不拯救者但是有一说一，我觉得还蛮好看的，比去年的那个背带裤是舒服多了。机身设计上也是更有动感了。配置方面可选 255HX 或 275HX 搭配5090的显卡。那旁边这台白的就是最新的 Y9000X 了，配合上新设计感觉比前代看着要更精致了。我还蛮喜欢拯救者的这个新的设计语言的。反而雷神和机械师这一次新设计都有点老拯救者化往上一代拯救者那个方向比较硬朗的那个方向去了新的雷神 Zero 系列一反往常的跑车设计是变得有棱有角了。而机械师的这一台曙光18 Pro 用的蓝天新的旗舰模具，那这个设计也是有点似曾相识的感觉不过它的做工和手感比起以往的蓝天模具倒是有了很大的进步
这个新的曙光16 Pro 居然也搭载了5080的显卡，而且有超多 CPU 可选，甚至你可以选择13代啊，没准能够把价格给压下来啊。然后这一台是惠普这一次新推出的16英寸的高端游戏本《暗影精灵 Max》，它有点延续了之前 Slim 的风格，但是做的就比较厚重一点啊。配置是275HX 搭配5080或者5090。惠普还单独展示了它的散热模组，这一大块的均热板，250瓦的释放。而且你就看这个散热模组上画的这些东西，对吧？我是第一次见在散热上面这么涂鸦的厂商，也是搞得挺花里胡哨的啊。Acer 红旗这一次也是更新了旗舰的模具啊，掠夺者的18 AI， 它在机身的左下角这里做了一个连贯的灯带，万托这里也做了对应的灯效，包括它的屁股后面，对吧？也有非常非常酷炫的这样一长条的灯啊，这个大概是新机里面玩灯玩的最酷最狠的啦。最后我们也去看了一下机械革命，这个是机哥新出的旗舰模具，耀世16 Ultra， 搭载275HX 加上5080或者5090。没想到机哥也开始走简洁路线了，设计比起以往干净了很多啊。底部这里放了一个灯带，可以反射出氛围灯啊。这个模具也是延续机哥的惯例啊，后面的这2个孔可以连接外置冷排，实现水冷散热。官方说是可以跑320瓦的性能释放，那确实是风冷无法企及的高度了。这台是耀世15 Air， 机哥新的轻薄游戏本，搭载 U7255H 加上5070，也是一个很简洁的设计。旁边这一台旷世 X Pro 呢，可能会作为一个性价比的机型去冲销量。由于主流级的50系卡目前还没发布，所以它现在展示的是搭载 U7555HX 加上5070 Ti 的版本，以后应该会有更多的版本上市啊。这次机哥的几款新机啊，都是改用了内吹散热，或者说是贯穿机身中间的这种散热设计。这种散热会更加的科学可靠，兼顾主板上的各种元件。到时候可以看看它们散热表现怎么样。好，看完了这一期前线的报道，大家应该也比较了解这一次英特尔新出的 Arrow Lake 平台的笔记本以及各家 OEM 的新机啦。今年的游戏本市场，因为新 CPU 和新显卡的出现，应该会格外的热闹，很值得期待。那么以上就是本期在现场的报道啦，御三家还剩一个 NV， 那我们就马上再见啦，拜拜。